1114年，完颜阿骨打建立了金国。随后，这个从白山黑水兴起的国家席卷了东亚大陆，他们在短短十年就灭了辽国，之后又只用了两年就灭北宋，实现了入主中原。1161年金世宗即位，金朝开始进入了稳定发展的盛世，这种局面一直维持到了金章宗后期。然而，自金章宗去世后1208年，金朝就立即从巅峰坠落，随后蒙古不断入侵，疆土不断沦陷。到1234年金国灭亡，只用了短短的20多年时间，金朝的衰落速度之快也是历史罕见的。我们就从各方面来分析金国走向衰落的原因。任何一个通过战争建立起来的王朝，其初期军队都具有强悍的战斗力。他们组织严密，纪律严明，英勇无惧，作风淳朴，这样的军队是难以战胜的。金朝初期的军队就是这样的，他们从白山水的寨子里走出，没有多余的财产，没有奢侈的风气，他们俗勇悍，喜战斗，耐饥渴苦心，骑马上下崖壁如飞，挤江河不用舟楫，扶马而渡。当契丹人和女真交战后，就传出了女真不满万，满万不可敌的名言。然而，女真人的这种淳朴的传统在盛世就被腐化了。金朝皇帝喜欢汉文化，他们一到中原就立马被中原的繁华吸引了，中原的声色犬马、纸醉金迷将初来乍到的女真人迷醉了。金太宗开始，金朝就开始学习中原的典章制度。随后的金熙宗、海陵王、金世宗、金章宗都是非常喜爱汉文化的君主。学习汉文化并不是不好，只是汉文化的糟粕也容易腐蚀人心。金世宗比较有远见，他早已看出保持女真传统的重要性。他禁止女真族禁止改汉姓、穿汉服，提倡节俭、率直、骑射、犁田等良俗，反对奢华、狡诈、游艺等恶习。然而，金世宗个人无法扭转社会风气的变化，到金章宗时期，进入中原的女真族就基本和汉族融为一体了。汉化太深，使得金国的官僚主义作风兴起，官员们都唯唯诺诺，不想担责，只想得利，在官场上勾心斗角，遇到战争则临阵逃脱。这样的官僚群体还指望他们救国吗？在金章宗后期，盛世危机已经开始暴露。在经济上，土地兼并日益严重，三次黄河决堤更是对北方经济造成了巨大的破坏。为了弥补财政缺口，金章宗开始滥发纸币，造成严重的通货膨胀。1206年，金朝击败了南宋的开禧北伐，这或许就是金朝最后的辉煌。1208年，金章宗去世，继位的是昏庸无能的魏少王。当铁木真听说魏少王继位后，蔑视地说，我为中原皇帝是天上人作，此等庸懦亦为之耶？于是立即终止对金朝的朝贡。魏少王在位期间，朝廷用人混乱，政乱于内，兵败于外，金朝陷入全面危机之中。1213年，魏少王被胡沙虎所弑，金宣宗继位，但实权掌握在胡沙虎手中。胡沙虎此人虽然是军队统帅，但非常畏战，经常临阵逃脱。他掌权后更是为所欲为，贪残专制，不奉法令。不久，胡沙虎被部将术虎高齐所杀。到1219年，金宣宗才杀术虎高齐，掌握实权。但是金宣宗本人也是一位昏君。女真族是从渔猎转为农耕的民族，他们并非是游牧民族，因而对蒙古高原的管理出现了失误。当契丹人从蒙古高原西迁后，大漠就出现了权力真空，各部落也伺机而动。和辽国相比，金国对蒙古的政策是非常错误的。辽国时期禁止对蒙古各部输送铁器，而金国则放开铁禁。辽国在可敦城设置西北招讨司，驻扎20000精锐骑兵，而金国在攻下可敦城后就放弃此城，将西北路招讨司内迁。金国自入主中原以来，蒙古各部就叛乱无常，
经常进攻边境，金国只能选择修建长城，增加戍卒。金世宗则主动出击，不断派遣军队扫荡蒙古各部，进行减兵政策。然而此举进一步刺激了蒙古走向统一。1206年，铁木真建立蒙古汗国，金国的全面危机也就到来了。但铁木真意识到金国尚有实力，于是决定先拿下西夏。1207年，铁木真大举进攻西夏，而金朝方面对蒙古估计不足，没有帮助西夏这个盟友，而是将重兵用于对付南宋。毕竟南宋刚刚发动了北伐战争。1209年，西夏被迫臣服于蒙古，并开始对金用兵，金国西大门洞开，无险可守。这时候契丹人又在背后捅了金朝一刀。辽国灭亡后，金朝对契丹人进行了比较残酷的压迫，他们圈占了契丹牧场，让契丹人为女真军队提供马匹。因此一旦金朝内乱，契丹人必定会发动暴动。早在1208年，魏少王就想趁铁木真朝贡的时机将之杀害，欲绝后患。然而这个密谋被契丹人组成的九军告诉给了蒙古人，让铁木真逃过一劫。魏少王担心东北的契丹人投降蒙古，于是让两户女真人盯防一户契丹人。这样的政策也导致金朝内的契丹大臣人心惶惶。1212年，耶律刘哥在东北发动起义，金国派遣60万大军来镇压，耶律刘哥就顺势倒向蒙古，于是蒙古和契丹合兵击败了金兵。随后蒲仙万奴带领40万大军进攻耶律刘哥，也遭到惨败。随后耶律刘哥在辽东重建辽国，蒲仙万奴被击败后竟然也走上了独立的道路，他在女真故地建立了东夏国，自立为皇帝。金朝对蒲仙万奴的行为感到十分不满，于是将重点放在进攻东夏之上，也就是金国内战爆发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蒲仙万奴也投靠蒙古。在蒙古、东夏和东辽的配合下，金朝的势力竟然被赶出了东北。失去了东北，金朝就不能从侧翼出骑兵袭击蒙古本部，陷入了战略被动的局面。早在魏少王时期，就有大臣上书在辽东设置行尚书省，掌握军事和行政上的主动权，以保卫辽东并牵制蒙古大军。然而魏少王却以无故置行省，徒摇人心来拒绝此请求。如此看来，金国没有守卫东北的政策是非常失败的，此次失败直接让金失去了翻盘的机会。1217年，金国失去了北方大片土地，其权臣束虎高齐一意孤行，决定对宋发动战争，从南宋方面获取土地来弥补损失。但是金兵战斗力早已不及当年，南征不仅失败，还加快了宋蒙的结盟。金国的这一系列操作使得西夏、南宋都变成了自己的敌人，东北也脱离了控制，因而陷入了孤立状态之中。蒙古则可以集中力量对付金国，金国就离灭亡不远了。金宣宗时期，蒙古已经占据了北方大片土地，燕京成为了一座孤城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金宣宗就不顾大臣和百姓的反对，毅然在1214年迁都开封。金国第一次迁都开封是完颜亮时期，其目的是为了统一南方，而此次迁都只能是苟延残喘。从1208年到1214年，是张之至仅仅才过去6年而已。同一年，蒙古对燕京发动了大规模进攻，金宣宗派遣30000援军助战，然而援军尚未到达燕京就被蒙古骑兵击败，运粮部队的长官更是喝得大醉，忘记了运粮这件事情。燕京城的军民始终没有等到一兵一粮的援助，最终被蒙古攻陷。而南迁后的金朝君臣也只知道醉生梦死，苟且偷安。一旦蒙古入侵，金朝君臣就哭成一片，一旦蒙古撤兵，金朝君臣又开始饮酒作乐。遇到军国大事，总是推到下一次。
由于蒙古不断在北方扫荡，导致北方经济遭遇到了极大的破坏，金朝财政也陷入危机。金宣宗则放弃河北之地，将此地的军户迁徙到河南。为了供养军户，金宣宗要求中原百姓拿出更多的粮食，如果拿不出就要强征土地，这当然引发了百姓的不满。军户南下，河北的平民也大规模南迁，大量的居民聚集到河南这块狭小的土地上，到处都是流民、饥民。河北还未南迁的居民则打着保金抗蒙的旗号结寨自保，金宣宗也承认其势力，封为义军。有些战斗力强的义军被金国重用，甚至用于镇压农民起义。但是这些义军基本都是农民组成，他们只是暂时组成军队，并没有坚定的意志，也总是在金国和蒙古之间徘徊不定。1218年后，木华黎出任蒙古进攻中原方面的统帅，他改变了之前屠杀的政策，对中原百姓进行招抚，于是大量的义军又投降于蒙古了。河北沦陷，山东也不稳定。1211年，杨安儿在山东发动了起义，队伍发展到了十多万。同时，刘二祖也在泰安起义。1215年，金国镇压了起义，但是起义军的残余势力依然在山东频繁活动，逐渐发展成为了强大的红袄军，南宋称之为忠义军。他们游离于宋金蒙三国之间，不断发展自己的势力。1223年，金宣宗去世，金哀宗继位。金哀宗是一位生不逢时的皇帝，他试图扭转局面，但是还是无能为力。在失望之后，金哀宗也沉沦了。一天，开封城狂风大作，有人在城下疯疯癫癫地说：“我笑，笑将相无人；我笑，笑金国将亡。”当时的金国上下依然在沉醉于享乐，在享受最后的时光。1229年，窝阔台继位，开始对金国发动了总攻，随后就是著名的三峰山之战，金国150,000精锐全军覆没。此战后，金国已经丧失了抵抗力，金哀宗在当年就逃到了商丘。最终，蒙古和南宋的军队在1234年攻陷了商丘，金国彻底灭亡了。从盛世到灭亡，金国只用了20多年的时间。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多点击订阅按钮，打开旁边的小铃铛。您的点赞订阅是我更新的动力。